往黄瓜中倒入雪碧。这个做法你可能没见过，做出来就是一道夏天最受欢迎的开胃下饭美食。买回来的黄瓜先用清水清洗干净，然后把它1分为2、2分为4的切开，削去中间的瓜瓤，再从中间划一刀，切成2段，放入盆中，多撒上一点白糖，因为白糖腌出来的黄瓜比用盐腌出来的更加清甜脆爽。翻拌均匀后腌上30分钟，腌好后直接倒出里面的汁水。白糖腌的黄瓜是不用清洗的。加姜、蒜片、小米辣，倒入1罐雪碧，因为雪碧中的气泡能让黄瓜带有独特味觉上的口感。加入1小碗生抽，少量老抽，适量的香醋。花椒用热油爆香后浇在辣椒上，给它翻拌均匀，放冰箱冷藏2个小时即可。黄瓜这样腌出来，清凉爽口，酸辣脆爽，比外面买的还要好吃。